我每次唱这首歌的时候，都会觉得心情很开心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感受到这个开心的心情？接着呢，接着带来下面这首歌，叫做《等你拥有勇气》。我觉得，很多时候就是你都不知道你自己，不知道你自己有拥有勇气这个东西。应该是这么说，我都觉得我自己很勇敢，然后觉得自己是一个并不脆弱的女生。但其实，当我发现，事情，譬如说有一些些困境来临的时候，我还是会有时候会自己就是会默默的在枕头里面哭。可是呢，哭完之后，你就会觉得你自己好像豁然开朗，就会获得一些重生的勇气。这首歌就是在写这样子的心情。